继上次说老朱家被偷了，今天过来发现太阳能的线也被剪断了，电褥子也用不了了。今天过来就是想商量老朱，不行让他跟我们走吧。有没有人说因为你上北京，你打电话你告诉他了，他知道你没在家？天凉的事儿啊！小偷给太阳能板的线也整坏了，电褥子也用不了了。冰的，天凉了。上南方做点买卖多好。今天就要走了，想过来说说，给老朱一起带走。给你赶大集去，给你寄点水果蔬菜也行卖去，做买卖去。这成本也不用你拿，挣的钱也都给你。在家这马上入冬了，再有1个月天马上冷，我都能想象到这屋里一下雪，呼呼刮风的。破铁门也关不严，一个拳头那么大的缝。冬天下雪，我说冬天风才大呢，冬天一下完雪，呼呼风。这门。冬天别给你冻硬了，老朱啊。老朱可能是实在的舍不得这儿，或者是担心出去了以后麻烦我们，没办法了，那就只能先尊重他的意愿了。老朱说一进屋就能想起来，这右手边摆的是发电梯。电梯啊，小偷，我操啊！你偷他的东西干啥？看我是要饭的，从来不偷人的，不抢人的，本分，别偷人的，别抢人的，这就是好人。老朱说这一段腰疼了，我感觉都是因为插不上电褥子冰的。刚好赶上我这段来回赶路背的腰贴颈贴。热上来了，有风有热了，热了。叫着老朱跟我们上南方待着去，还不走呢。老朱不走，领老朱剪头发去吧。这大铁门，你说是要瘦点人都能钻进去了。你这屋里外头得1个温度，到时候外边零下20度，屋里边零下19度。又变帅了，今天，今天点变。就整那个光头，嘎吱挺帅，干净精神。现在开始收拾屋子，行吧？把发型都剪完了，都溜光了呢。人都这么精神了，屋子得干净的。你收拾还是我俩收拾？啊？你录像吧，咱不用出屋跟着，咱屋里跟着。这太埋汰了，太窝囊了，老朱。能拖出来了吗，老朱啊？练了没啊？又过上艰苦生活了，没有水了。你这帮倒霉的给辈儿偷走了。这拖地就这拖呀？倒霉的。上哪儿接水去啊？因为没法抽水，老朱用水都得上沟里边打水去。那能行吗？我可得慢点，我都人家是沟里。没有，老朱刚才这水太脏了。能上来吗？嗖嗖的小腿儿，可不法。这水确实挺干净，也不能怪屋里埋汰，没有水呀。屋里得扫干净了，不扫干净拖一下就老埋汰了。这不也行吗，老朱啊？再说，不行，外面没有水，哪有水呀？就那点水。老朱给我俩摘他种出来的辣椒，说这就给我们留的。让东西留着你吃吧，够了。我能吃多少？我能吃多少啊？老朱从来没计较过多和少。别整了。老朱给我们装完辣椒，又要去给我们装茄子，怎么拦都拦不住。不要！看老朱给我们装茄子时候的这个样子，就拿我们像自己家孩子一样。都是菜吧？都是。天冷了，打电话吧。要不行。走了，拜拜。看我是要饭的，从来不偷人的，不抢人的，本分。还冷上我这去？好了。回去吧。